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掌声有请我们今天来到节目求助的2组情感嘉宾，欢迎他们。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孙先生，41岁，来自吉林，销售；吴女士，35岁，来自吉林，家庭主妇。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认为婚姻中最重要的是什么？那肯定是陪伴呀，一家人相亲相爱的，相互关心是最重要的，要不然组建家庭是为了什么呢？说点实际的，我觉得挣钱养家是我应该做的，但他总不理解我，说我对他关心不够，对家不管不顾。他说的好听，什么挣钱养家，他现在基本都不往家里拿钱了，他心思根本就不在家里，我都怀疑他现在就是外边有人了。在外奔波已经很疲惫了，一回到家不是要钱就是疑神疑鬼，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了，他到底要我怎么样？哎呀，就不是要钱就是疑神疑鬼啊，就觉得信任没有了，信任崩塌了，是吗？来，咱们说说吧。我俩是07年认识的嘛，他对我就是一见钟情，那个时候追了我有5个月，那个时候吧，他就是特别细心的一个人，然后对我呢也特别关心，我感觉他这个人我可以托付终身。后来就领证结婚了，现如今呢一个女儿一个儿子，我觉得挺幸福的，挺好的，挺好的呀。但是你说，我就感觉他现在吧，就是电话也基本上不给我打了。我为什么不给你打电话？给你打电话就各种责备。你本来就是打的少了嘛，那你以前一天打2个电话的时候哪儿去了？你以前怎么对我？你现在怎么对我？他老冤枉我。我干啥冤枉你啊？我跟你说，老师哈，真的就是我过生日的时候，那是提前1个月了，我都跟他说好了，我说的，能不能回来陪我？因为他这个工作嘛，就是比较忙，经常不着家，就是在外面跑业务。我是全国各地奔波，我不经常回家，就是经常要出差，对吧？对。那您大概回家的频率是？几个月回一次不一定。好多年也是没给我正儿八经过生日的嘛。然后他也说了，他答应我了，他说不管因为啥事儿，到时候指定能回来。那这不说的挺好的吗？但是我过生日那天了，他就没回来。炒了一桌子菜，我就在这等到半夜了，真的，我就是这些菜凉了热，热了凉，来来回回好几遍。我不回去不也是突发状况吗？什么叫突发状况啊？老师，你说不管啥事你白天你能不能给我打个电话？一个电话没给我打。我回去之后没给你弥补吗？就这件事就得端着还不放。主要是他在意的是你不回去也得打个招呼吧？对呀，你不能给人放鸽子，然后还连个音讯都没有吧？这有点不合适啊，毕竟是过生日嘛，对吧？我想问一下，您记得他的生日吗？5月初10。他忘了。我没忘。哎，生日是没忘，但是就像您做生意，其中有一个技能那就是联系啊，为什么不和家里联系？因为由于忙，当年我确实忘了，这是实话。但是我过后我也给他赔礼道歉了，我回去之后我也给他弥补这个生日了，他非得就这件事不忘。先生，您那理直气壮的劲儿，我没忘，最后我确实是忘了，你这不啪啪打自己脸吗？是，刚开始是说好的，但是他那天他就是忘了。行，生日忘了不对，还有啥事儿？太多了，老师。那我姑娘发高烧那事，就高烧不退，我来来回回真的给她打了7、8遍的电话，一个电话她都没接。我前面抱着老二，后面背着老大，我自己到医院给她办理住院。我白天在外奔波，晚上我把手机静音了。我第2早起看你给我打电话，我没回复你吗？有啥用啊？那我都已经啥都办完了，到医院该办的事儿我全都办完了。关键是半夜了，你给他打电话，他能赶回来吗？是，老师我知道，就是他赶不回来，我也没说是就是非得让他回来。你就想要个精神上的支撑，对不对？对，哪怕是你鼓励我一下，你说哎呀，家里头全靠你一个人哈，你辛苦了你安慰我一下就行。你都是2个孩子的妈妈了，你长大点，你成熟点行不行？这个就是过生日没有及时赶回去，女儿发高烧也指不上他。对，啥都指不上。我阑尾炎那次也是特别严重，就疼的在家自己直冒汗，真的就是特别无助。那个时候给他打电话也是不接，没办法，把2个孩子我就放家里了，我就自己上的医院。完了给他打电话回来了，埋怨我就是自己啥也干不了。我后来没回去照顾你吗？你躺在病床上，我不也心疼你吗？我也不能及时回去。那你这边那些闺蜜呢？你这边那朋友，你为什么不能给他们打电话啊？你别找我朋友，你现在知道找我朋友了啊？我那朋友你不是狗狐朋狗友吗？不是不让我跟他们联系吗？
他的朋友就是狐朋友，成天比吃比穿比喝，成天在一起打麻将，一点正能量都没有。这都是他自己认为的。是，我是偶尔的跟他们出去打会儿麻将，那是天天好吗？那我就不能放松一下我自己吗？你偶尔那叫放松，你天天叫放松吗？怎么就不能放松一下啊？等一下，是偶尔还是天天？这个事儿很重要。天天。那孩子呢？老大上学，老二他领的，也算是见见人吧，见见世面呗，对不对？你那是见世面，你那是见世面。麻将馆见世面，这个打麻将见世面，你不能陪他上公园玩玩，你不能在家给他做点早教。别提早教的事，一提早教的时候我就来气，知不知道？你有啥来气的？什么叫不来气？那我姑娘真的，包括补课班她都不让，你不知道她抠成啥样，还早教不花钱吗？早教不得买东西吗？我一开始把所有的工资90%都给他了。我的同事人家每到年底一算账，人家都会有存款，而我呢，回家一算账，存款1分没有，而且还有拉一片的机会。是我现在提到这个借钱这事儿哈，我都得感谢我的姐们，知道吗？如果说他们不是借我钱，不帮我，那时候我姑娘的补课班都上不了。他不给我钱呢，他不是90%都给你了吗？那是以前。他以前给你的那些钱，为什么没有存款？你那些钱都干嘛了？家里2个孩子，那怎么就不想想这些开销多大呀？你就2个孩子，一个上初中的，这个还得搁家喝奶粉。他在怀疑你是不是没有存下来钱，是因为你经常要出去打麻将，经常要点外卖。就是偶尔的，那有的时候就是那外卖那个东西，那不馋了就点一份呗。那这玩意儿你还用说吗？在这顶上，你磕不磕碜呢？那是馋吗？那是懒，那是馋吗？来，那个点外卖的次数咱说一下。基本上每天1个礼拜最少5次。那你说这1个礼拜多少顿饭呢？我点5次外卖还多吗？那1天3顿饭，1个礼拜那20多顿饭呢？你要说你这么来，就说你这么来的，你在这说啥呀？我怎么这么来？衣服成天买完之后不穿。那给我儿子那本身小，长得那个还快，买了一堆衣服，那袜子从来不洗，穿埋的直接扔垃圾桶了。谁家过日子这么过？你就能看见我这些，我好的地方咋看不着呢？你为啥不洗啊？有的时候是没有时间，没有时间洗。对呀，把袜子扔了。我这一天忙里忙外的，全靠我一个人。您全职妈妈也是个职业呀，您在家里要照顾孩子呀。您结果把孩子抱去打麻将，最后点的外卖。所以其实为什么先生这么大怨气，一上来这么大火气，我现在慢慢有点明白。对，他其实觉得你在家顾好大后方，但是你在家的这个本职工作没有做好，所以他对你也有埋怨。你说他现在不给你钱了，以前是给的，现在不给了。不给了，对。为啥不给了你？我怎么给你钱？我挣多少钱够他花？你有钱给别人，没有钱给我呀？我给谁了？你说你给谁了？你说你不知道吗？怎么回事？他给谁了？男的女的？好像是女的。谁呀？那是我的同事。光给人转钱，左一笔右一笔。等一下说清楚，同事是女的，男同事不讲理他。老师，你听我说，我们把这事捋清楚啊。我从公司提货，因为我们向前跑业务，有的假如说老师，就像你是我的同事，你那边没有货了，需要从我这运货，这业绩就说咱俩的。但是公司算账把钱全搭在我身上了，我是不是你的业绩？我是不是跟你均分？这种情况是经常有的。我没有货了，我也从其他同事上求助。我解释一下，他说的这个符合逻辑，事实我不知道。如果说一笔生意是2个人做的，有一个人为主的，那货款确实在他这里。从根上来说，你怀疑他有外心了。那么这一条证据还有其他的让你怀疑的地方吗？咋没有啊？他给别人买的化妆品购买记录我都看见了。我的客户，我需要维持这个客户的关系。一个女的，我没啥礼物送的，我给她买盒化妆品，有什么不正常的呀？从结婚到现在，你送过我化妆品吗？你的化妆品梳妆台上的摆的满满都用不了，我还给你买化妆品。我自己买的那都是，我自己买很正常，怎么的？你一个男的，你挣钱养家是应该的，怎么的？我买他化妆品还不行了，你这还限制我？你什么都管我？除了你发现他买化妆品，还有其他的事儿？他跟别人聊天啊，聊那些暧昧的话，没说吗？成天想这个想那个的。我想谁了？我又暧昧的话的聊天记录是什么样的？聊什么了？我带来了，来，我们看一下。佳佳在不？在呢。晚上一起吃个饭，正好有个礼物送给你。可以呀，正好我也想你了，咱俩也好几天没见了。上次多亏了你，我才能完成那个大单。今天我可得好好感谢你。老师，你也听明白了吧？你说吧。我是不是为了完成业绩？我是为了搞好这个线下关系。等会儿最后没问题，我去接你，你等着我啊。这个和业务有关系吗？我刚刚在微信里明确的说了，我也是为了完成一个大单，我也是为了感谢他，我就是明确的，就是为了请他吃饭。我不否认他对我有爱慕之心，但是我私下里我已经很明确的告诉他了，
我有媳妇儿，我有家，我爱这个家，就是咱俩只能是作为客户，作为朋友。但是电影我根本就没看。我告诉你，苍蝇不叮无缝的蛋。如果您没有缝，它不会这么盯上来的。另外，为了一个大单，您就可以去诱惑别人。老师，你怎么能说我是诱惑呢？女人都是摸着石头过河的，任何女人对任何一个男人不会轻易说出来我想你了，一定是你给了他什么信号，或者你让他感觉到了什么，他才能说出这话。他觉得我优秀呗，我是为了挣钱养家，我为了是多挣份钱，好不好？来，我问一下，最后跟这个女客户现在还有联系吗？有联系，实话实说有联系。我身正不怕影子斜，我怕啥？就是单独的客户关系。如果你媳妇儿就你老婆，她特介意这女客户，就是你会不会愿意为了你老婆，比如说像这些有这样情愫的人在，我尽量远离，保持一些距离？不会。好，我接着问几个关键的问题啊。他是不是经常会查你的手机？状态都摆在这儿了，都明显了。查我手机都是小事儿，他只要看我跟哪个客户一沟通，他私加微信骂人家。我骂他不都是有原因的吗？不都是你跟人家聊这些话吗？我的客户你给我上了多少，你知道吗？我原先的业绩多少，现在的业绩多少？不跟我没有关系。来，你骂了谁？骂了几个人？6、7个吧。6、7个客户，我也不知道是客户是啥，反正都女的同事啥玩意儿，他那里头全是那玩意儿。您发现他跟其他的一女客户聊什么了？你骂别人，他就请人吃饭，所以你根本不管他是不是他客户，你上来想骂就骂，是这样吗？对，你说他是不是无理取闹？甚至有一次为了过来抢手机，我把手机都摔了。你摔了，你还好意思提这事儿？就是上回他这个请这个看电影这人，我就想看看这是他俩还联不联系了嘛。但是我拿起来手机要看的时候，他就抢过去了，他就把手机咔嚓他就给我摔了，他就不让我看。他就那里头，他就有是什么猫腻儿，他俩就什么猫腻儿？就是指定还是说的啥，我就是不知道了。他摔完了，我看不着。吴女士，就是你老公1、2个月回一次家，一回家你就查他手机，然后骂他的客户，你觉得他还想再回这个家吗？我感觉他不想，他心思没在这个家里。因为我一回家，除了要钱就是要钱，再就是对我疑神疑鬼。我一回到家，家里的温暖我一点都感受不到。有一个很关键的问题啊，你的儿子女儿一个今年都14岁了是吧？大的14，小的多大了？3岁。你为啥不出去工作呢？不是我不出去工作，老师，就是咋说呢？因为就是没结婚之前他就告诉我了，他有这个能力，不需要我出去工作，就是在家照顾2个孩子就行了，给他生儿育女就行。以前好吗？以前的业务非常好做，现在钱也不好挣。我这个事儿我跟他沟通过，我说不行，我说你出去少挣点，找个兼职，多少能替我承担一些。他就把我当初对他的承诺。就一直压着我，你当初不是能养活我吗？就这样，就是这种态度跟我说。你一直没上过班吗？我没上过班，结完婚以后就生老大了，生完老大之后，这不就一直在家照顾孩子吗？老二和老大是差10岁，那这10年里面你都没上班吗？打麻将啊。什么打麻将？逛街呀！别说废话，我那是咋的？老师就是说我是想上班，那时候孩子小没人照顾，那是不得我照顾？那你说这些上班的女人都咋了？没生孩子吗？说老师，我来对了，我跟你说。那不也是你当时承诺的吗？承诺，现在他的生意发生变化了。另外还有一点，就像你像去打麻将，竟然可以把孩子抱着去，您都化解了照顾孩子的问题，又实现了自己打麻将。难道您外面去找工作，甚至去做兼职找不到办法吗？关键是你不想找。不是我不想找，但是我这么多年没上过班吧，也不会啥。那麻将不是您学会了吗？麻将也要学的，也有技巧的呀。拖孩子带崽的咋学呀？完了，人家还得挑时间，8点半送孩子上学去了，下午3点就得回家取。你说这个时间，这哪有这么相应的合理的班？所以吴女士呀，日子过成这样，你也怨不得别人。其实我挺理解他一个人在家带孩子，挺理解他的。你别挑好听的说，理解我。理解我，他不把手机。你看人家要说好听的，你还不让人说。他理解啥？他理解？他把那个手机摔了，他不给他买个新手机吗？你理解我？你是不是跟那女就该断了啊？他不有猫就不让我看吗？那结果呢？第2天买回新手机了，咋的了？那把密码还换了，那正常吗？老师，就因为这个事儿，我俩那个时候到民政局了已经。那会儿我不给你赔礼道歉了吗？是不是？我把密码也改回来了，我是不是也让你看手机？是不是啥毛病都没有？我不怕他看，但是他这种行为我不赞同。你既然已经不想让他看手机，且都已经闹到民政局了，为什么你突然又转念要把手机给他看？因为我爱我的妻子，因为我爱这个家呀，我对这个家没有产生什么疑义啊。说实话，就是话赶话赶在那儿了，其实根本就没想离婚。今天要来我们节目，你们俩各自的诉求是啥？我的诉求吧，就是挺简单的，老师，我就是想他多陪陪我。
然后呢，没事别老跟我玩失踪，是不是？我找他找不着。我知道他挣钱在外面是挺不容易，但是你说你也得体谅体谅我。我一个女人在家又当爹又当妈，对不对？我的难处你也得能看得见。他说的事我做不到，因为我的工作就是这个现状。我的工作就需要全国的乡镇、小县城的跑，我的跑的业务是非常累。您说您的诉求？我的诉求就是希望他对我不要疑神疑鬼，我希望他不要总跟我无理取闹就行。我希望我回家休息的时候能得到家的温暖。我就满足了，我就仅此而已。我们先问问今天同样来求助的梁先生和齐女士，你们听完他们的这个故事有啥想法或者有啥感触吗？我作为男人，我支持我小老弟儿，希望弟妹给多一些空间。作为女人的角度上，我支持我对妹子的那个说法。给女的买化妆品吧，你应该跟你媳妇儿沟通一下。那我给她买啥呀？他成天对我疑神疑鬼，我敢跟他沟通吗？化妆品你喊啥呀？你给谁要谁呀你啊？你干啥呢？化妆品不是随便送一个女人的，知道吧？你跟她沟通一下，你俩之间还是缺少沟通。哎，那您觉得这媳妇儿做得好吗？她行为打麻将抱孩子那是不好，所以她也有不当之处，对吧？另外还有丈夫当年您看给妻子的工资上交是90%，您告诉我现在交工资百分比多少？40、50。那都是我要的，老师。剩下的钱我得留着应急用啊！我把钱给他，到时候家里有个大事小情，1分钱拿不出全靠借呀！谁家过日子能那么过啊？吴女士，你们结婚14年了，对吧？15年，有银行存款吗？没有。说实话，我没有这方面的生活斗争经验，只能说从我的感受来谈一谈。首先说，姐姐，你已经结婚了15年了，意味着你这15年都没有踏入职场，你也没有跟这个社会去有一个深入的沟通和交流，钱没有你想的那么好挣的。就是你自己没有去挣钱的情况之下呢，我觉得你应该要尊重一下你们家的唯一的生产劳动力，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你应该去提高自己的认知，确实是不要浪费时间去跟你的闺蜜打麻将了。你有这个时间，你可以看看书，或者去学一门手艺，在你家里有限的时间和空间里面，你哪怕没有时间，我真没有时间。你想真正得到话语权，你就身体力行的行动起来，不要谁说你的问题，说你的缺点啊，我没有啊，我做不到，没有客观条件，不是这样的。如果他也跟你一样，你们家早完了，还能在这吵吵吗？吵吵不了了。第三点就是，我觉得您要给孩子塑造一个越是爸爸不在家的情况之下，你越要让你的孩子觉得这个家庭有安全感、有支撑感，你的状态会直接影响到你们的两个孩子。就你的状态以后可能会让你的孩子以后变得很懦弱，就是你们小男孩，对，小男孩才3岁，如果一个非常强势的母亲，一个常年不在家的父亲，会导致这个孩子可能从小他很多心态上就会有问题。那么最后我们来说，你说他跟那个异性聊天没有边界感的这个事情，如果我是你的话，我就会跟他坐下来好好聊，跟他说这个事情你要怎么处理，然后我希望你能够当着我的面如何去处理这种关系，你跟他讲一个科学的可实行的方法，而不是你一个人去处理所有的事情，然后又把你们家的财路给断掉。你断了他的财路，等于断了你自己的后路。我退一万步讲，就算你们俩要离婚，至少他赚回来的钱是你们夫妻共同财产，你干嘛亏掉自己的钱呢？赔了夫人又折兵。男士是觉得自己没啥错，对吧？钱交了，在外面跑挺辛苦的。对呀。但您觉得您真的对这个家很好吗？咱就不用说其他的，你用的尽全力是你把钱的确都交给这个家了，但是你的心根本不是在这个家里边。我就说一个角度，你是做销售的，销售不可能手机关成无声，听不到电话。我也曾经做过销售。这是做销售的必须规则，手机随时24小时有声，而且做销售的我们有一根神经，电话一响立刻就拿起来，因为特别怕客户晚上给自己打电话。所以我刚刚说的那一点，你的心不是真正在这个家，我所说的心，是你经常飘在外面，你觉得你把钱都给到了，是对这个家好，我承认，钱给到的确是为这个家，这个家的确需要钱，但是你别忘了，一个家真正的能让这个家幸福的，不是钱，而是心思，而是一家人在一起的关心。你想要关心，他同样也想要，他同样也希望老公打个电话，哎，媳妇儿咋样啊？最近孩子闹不闹腾啊？哎呀，你自己注意点啊！他肯定是需要这种电话的，但同样你也需要。我先说的是你。老师，你说的我反驳，我不同意。我不需要你反驳，我只告诉你，你现在婚姻没过好，我在跟你说原因。你反驳我没用，因为这婚姻是你的。
事实幸不幸福你自己非常清楚，开不开心你也很清楚。你为什么跟别人聊起来舒服？因为你觉得在外面能够有开心嘛。为什么你不想回家？因为家里不舒服嘛。你反驳我有什么用？所以我跟你说的任何的原因，你反思反思。你们2个人都有问题，不可能一个人有问题把这个家过成这个样子的。全世界没有任何人是完美的。但每个人都有权利过好自己想过的人生，而人生不是给自己过的，是跟关系过的，是跟自己最爱的人能够舒服的过下去，这叫幸福。幸福是一种体会，所以你自己反思反思，你的婚姻当中真的有没有幸福？同样对妻子也是一样的，你有很多的错，你不是不知道，但是我现在不想说你的错了。我知道你有无数的错误，我知道你有无数做的不当的地方。我也知道什么是东北一个媳妇儿，东北人最喜欢一件事情是什么？干净。我这次去东北，我才发现，所有我遇到过的东北的夫妻，所有我遇到了不下30对夫妻，都跟我说一句话，说你们南方人不知道，我们北方人，特别是东北媳妇儿，必须爱干净，绝对不能埋汰。埋汰就是给别人撂闲坑，就给别人落了闲把子，就不能让别人有这个小把子搭着。所以你自己是知道的，你做得好不好？但我现在想跟你说一件事情，你刚刚有一句话我不认同，你说这个家存不下钱来。15年，再穷的家庭都会有存款，1万也好，2万也好，都会有。但如果没有，我只能说是作为这个家庭的女主人，她可能在某方面失职了。你可以来想一想，但最后你俩到底恩不恩爱，你们俩自己都非常清楚。没有一个人真正把这个日子当日子在过，所以一个家过得好，一定是2个人合力；而一个家如果过得不好，也同样是2个人合力。你们可以合力让这个家过好，也同样让这个家可以有钱，但过得稀碎。我先说吴女士啊，因为同样作为女人，你的所有的这个行为已经没有办法让一个男人把你当一个女人和妻子去对待了。我跟你一张嘴，你就吵，然后我一回家你就翻我手机，我跟客户甭管是怎么着，你就先把我的客户都骂一遍，给你所有的家用，你没有明细没有报账，反正就告诉我钱没了，孩子管不了，饭不做，衣服不洗，每天就打麻将。咱心平气和地说，谁能过得下去？你为这个家的付出和你对这个家的辛苦，我不否认，因为同样是女人，我明白你很累。但是亲爱的，你要明白一点，你的工作就是全职妈妈，也就意味着如果她有失职的地方，你同样也有失职的。你失职就是你本来应该要做好这份工作，但是你在这份工作当中，我只能给你评个差，而且你也是一个非常愚蠢的女人。你现在做的每一件事情和每一个行为都是在把你老公往外推，他分分钟可以抛下你们母子3人，自己一个人远走高飞，无非就是顶上一个渣男和不负责任的帽子，但是他后半生可以过得很快乐。你呢？真正的苦日子，无论是身体上的还是心灵上的精神上的，是谁在承受？是你。因为1，你没有工作，没有挣钱养活自己的能力；2，你妈你也当不好，孩子也埋怨你；3，你自己都照顾不好。所以谁最需要这份婚姻？是你。这个男人有不对的地方，他有过分的地方，但是我们站在最底端最底线的角度去看问题，谁最需要，谁就应该先抓牢。所以我觉得你应该从几个方向调整。一定要去工作。人的认知是分层次的，你现在和他的认知不在一个层次上，他跟你说话就是鸡同鸭讲。工作是第一步，我跟你说，你就是懒，你所有种种的行为就是他把你养废了，这是他的问题。他告诉你不用工作，你照顾孩子，好好享受生活就行。我跟所有的女人讲，任何一个男人但凡说出这样的话，都是要把这个女人养废了。任何一个女人如果踏入这样的坑，就是把自己养废了。有一天这个男人拍拍屁股走了，留了你享受什么生活呀？你现在还不抓紧出去找一份的工作，让自己培养起来这个技能，不管再难再苦，我少打一场麻将，我多学一样本事，我有一天我不用怕你离开我。我这都是肺腑之言，我希望你在今天这一刻能觉醒。我明白了，老师。至于男士啊，其实你心里都明白，但是你不愿意去
承认或者说不愿意去改变和调整，是因为你心里面对这个女人有一股子气。对，你觉得你该享受到的都没享受到，但你一个人在拼命的付出。但是夫妻两人有一个共同的是，我们都要看到对方的付出，并且真诚的去认可和肯定。你只是嘴上说，甚至现在连嘴上说都没有。这个女人，我相信今天我说的这番话对她有触动。如果她有触动，有所调整，我希望你也能把你心中的那些愤怒和火气压下来，好的，也做调整。好的，这样的话，日子才能往前走。好的。至于跟那些女客户，你自己把握分寸，因为你知道界限在哪。好吧，就这样。首先我说这位女士，我觉得她挺不容易的，但却挺不智慧的。因为我都能想象到一个母亲背着一个抱着一个孩子去医院的一个场景，我觉得你很不容易，在那一刻至少是心酸的。但是你挺不智慧的，因为你不去学习，你让一个男人生生的把你养废了，但你口口声声说我不会，但你却有时间学麻将，你还带着孩子去打麻将，10几年你没存钱，你有没有想过自己的原因？有没有想过我要去学点什么？我要怎么样提高自己？你没有，你很不智慧。而且你们俩之间由于互相之间的火气和缺少温暖的交流，所以使你俩天天都在吵。这个女方呢，你比较懒，不想去学，也不想去做饭，然后点外卖、扔袜子，从一件小小的事情上来说，你没把这个日子过好，你不算那种特别贤妻良母的那一挂。你得找找自己的问题，而且呢，你得审视一下自己，我是不是需要提高一下自己？我是不是一个贤惠的妻子？我是不是一个好的母亲？我给了孩子做了一个什么样的榜样？其次，这位男士，你口口声声都说你很难，是的，现在大家很难的人挺多的，不止你一个人难，也不止你一个人有孩子和有家庭。其实一个电话的温暖还是需要的。如果说你真的看不上这个老婆，你早说，咱别拖累着人家，早说，早一点让她觉悟，别搞暧昧。看不上可以离，但是不能允许别人对你说我想你这3个字。他也不容易，他也确实是背着一个抱着一个，我就请你回想一下这样的场景。他为什么买衣服？他也想优秀，他也想好看，他也想吸引你。互相站在对方的角度上，多想一想对方的难处。男人在恋爱时最有毒的情话，那就是我养你。但想不到一个妻子14年婚姻，躺在这一句有毒的情话当中，沉迷了，陶醉了14年。你的理由是我没有时间。当我们得知你可以这么多天去打麻将，可以让孩子吃外卖，甚至可以抱着孩子去打麻将，你这个理由已经荡然无存了。作为丈夫来说，他有很多的不对，甚至存在很多的问题，但你不能说他对这个家没有责任。从当初工资90%交给自己的妻子养家，到现在50%左右的交给妻子养家，为什么递减？他内心对家里的那个温暖，对妻子的这样的一种期许，他在递减。妻子，你很辛苦，但是在丈夫眼里，你持家是不合格的，当家也是不合格的。我们刚才看到这样的视频聊天，都指责他，但我认为对你来说，这是风暴的前奏。我们经常说，一个女性最愚蠢的，那就是疑神疑鬼。为什么疑神疑鬼？是你自己没有自信。为什么没有自信？可以带着自己的孩子去完成麻将早教的母亲，你哪来的自信啊？作为丈夫，他对2个孩子100%的爱。恕我直言，你们这段婚姻现在还能维系，并不是丈夫对你的爱还像当初一样，是2个孩子。所以今天
要做出选择的是你，你改变了，他感觉到家的温暖了，可能回家的频率更高了，交给家里的钱也更多了。前提你自己给自己自信，真的去找一份工作，因为现在家里的条件需要你去工作，丈夫也渴望你有兼职，你如果说体谅他一点，他会还给你体谅。这就是将心比心，换位思考，这样的婚姻才是长久的。你今天要做出选择。我希望今天对你们二位有所触动，能重新调整，能真正的去想自己的问题怎么样。因为如果你们真的是希望这个家好，希望你们的家能幸福和美的话，两个人同时都要去调整自己。坐那儿听别人的故事的时候想一想，好吗？好，谢谢二位。来，我们换上第二组嘉宾。本期第二对情感嘉宾梁先生，47岁，来自辽宁；个体秦女士，47岁，来自辽宁乌农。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参加节目的诉求是什么？我就想问问我老公能不能不去扭大秧跳广场舞了。我已经跟他说过很多遍了，可是我拦都拦不住他。以前为了孩子的事儿，我一直很抑郁，现在好不容易找一个放松的方式，他为什么那么小心眼呢？他那些女粉丝每天都给他发私信，我看着心里能好受吗？他心里真的要有我的话，就应该跟他们断绝联系。他老是疑神疑鬼，老是盯着我，有那时间为什么把闺女教育好？是因为扭秧歌和广场舞的事儿，而且呢还说这女粉丝挺多的是吧？对，我发现我老公最近他变了，我就感到他对我跟以前大不一样了。以前他也是扭秧歌，但是吧，秧场散了之后他就按时按点回来了。最近1、2个月之后，秧歌散了他也不回来。那干啥去了呢？散场之后和几个朋友喝喝酒聊聊天，别的也没啥。每天都是这样，我认为他根本就是在骗我。每天都扭秧歌呀？必须得去，拦都拦不住。你特热爱这项运动是吗？对。你扭2个给我们看看来。他扭秧歌扭得很灵动哎，如果旁边有一个女伴，你可能扭得更起劲，更欢，更欢呀！每天都去，每天都散场不回来。他有单独女粉丝，咱俩跳一段啊，他就跟别人跳，那视频也有。来，咱们看看视频。这是扭秧歌吗？就这个，天天这个。只有你一个男的嘛？但是跟前他有别人，别人这是给网上别人传过来的，给我传过来的。完了加他微信嘛，我都给他好友的女的全部都拉黑了，他偷偷的又都拉回来了，而且变本加厉的又把这个名又换成别的网名了，还想继续跟人聊。他有多少这样的女粉丝呀？10来个吧。这都不算啥，线下的呢，他们扭秧有一个大群，仰慕他的就是给他买烟，完他还给人女粉丝买衣服。粉丝给我买烟，我回送点礼物衣物正常。你不要不就完了吗？不要他非要给呀，非要给我也有拒绝的方式，我不要啊，我省得我再给你买东西，这不一来二去，你也省得买东西。他就想继续跟人发展下去，他就想继续跟人联系，证据确凿，他还不承认。俺家不是卖2手车的吗？打着看车的幌子，想尽各种理由去扭大秧啊，就是怎么着都得扭这秧歌是吗？对。您刚才说他以前不是这样的，以前他对我挺好的，就是说我想要的东西他都给我带回来，别说换季了，看着适合我的穿的衣服他都给我买回来。我俩19
1999年就结婚了，结婚了2、3年，有一个儿子，儿子生下来就感觉正常的，就到4、5岁的时候发现他走的越来越慢，越来越慢，说这也不行，跟正常孩子不一样啊，在医大2院检查出说是一种罕见疾病，进行性肌养不良，就是肌肉少，肥肉多，走不了路，卧床。他12岁就开始不能走路了，不是每天就是说吃喝拉撒都在炕上，全就那么喂啊、伺候啊、洗脸呐、撒尿啊，全都那么整。但是我公公婆婆是比较好，他帮我就是照顾我这个孩子，因为他不给家嘛，他得去外去挣钱去，是吧？就是到后来呼吸喘气都喘不动了。去年没有了，我那儿子24岁没了，孩子去世了。对，我俩在一起结合的，再生男孩的话吧，50%还是这种病，但是另外50%是健康的。但是我俩生女孩没事儿。完了我就说咱俩离婚吧，离婚了之后你再娶一个媳妇儿，完了就生个健康的孩子哈。那时候他就对我说，就是认可咱俩这辈子没有孩子，我也不想娶媳妇儿，我想跟你一起白头到老的这种的，不离不弃的。我就想赌一把嘛。完了又过了7、8个月吧哈，又怀孕了，这个是女孩。女孩的到来吧，过俺家登天了，那你就不用说了，就是含在嘴里怕化了，就是捧在手心里那啥的，就那种当如是珍宝那种感觉。儿子走了之后，你俩走出这个伤痛了吗？很长一段时间我走不出这阴影，我感觉已经走出来了。你看扭秧那就那样似的。我曾经因为孩子我都精神不好，都是抑郁过。但是我现在老大没了，我尽可能自个能找个解压的方式。我说晚上出去，白天也是收天车、卖车啥的，他也帮不上我忙，他不会开车，我自个就得出去。完我寻思晚上出去就是尽可能释放压力一下子。因为压力太大，他吧就小心眼儿。秦女士，您是觉得从孩子走了之后，他开始有的这些变化吗？对，他对我的变化大，对我他就不冷不热的。问他就跟急眼，一看他手机骂我精神病、疑神疑鬼。他有一次出去跟朋友吃饭去，带我去了。我就是酒桌上卷他面子了，我说还回家呢，别喝了。他继续还去喝，没听我话，完我就把酒泼在他脸上了，完我就走了。之后我那家骂了我一路，我是为了他好，他交的都是狐朋狗友，没有好人，都是单身的或者是离婚的。离婚就不是好人啦，你不能说你自己讨厌的人都是狐朋狗友。你看老师都这么说吧，你卖车这个行业，你说你不多接触人，你卖谁去？白天也是收天车、卖车啥的，他也帮不上我忙。完我寻思晚上出去就是尽可能释放压力一下子，因为压力太大。这梁先生，您的意思是孩子去世过后，你有一段时间是处于抑郁状态，所以跳舞你觉得能解压？对，然后跳完就会好多了。对，他有他抗抑郁的一个方法，就是说他需要这样的方式去发泄。您有什么办法去疗愈自己？我没有，我只能是在家。他不爱好这个，每次我出去玩去都带上这个。我说你跟我去吧，他说我才不去呢，那有啥意思？晃晃荡的。他说是带我，但是敷衍我。谁敷衍你？他就是说我不去，他心里乐开花了，他跟别女的可以扭了。我要去的话，不就是影响他了吗？我每回都让他去，但他不去。我不喜欢那个。完了他还啥呢？我在他眼睛一无是处，我啥都不是。意思他说你这辈子你就嫁我吧，你嫁别人你给你卖了你都得替别人数钱去，你智商一点没有，情商你也没有，你啥都没有。我说的不对吗？做饭1年4季大米饭是长跑趟，面食根本就没有，洗衣服从来不带头的，谁见过洗衣服不头？那是你强词夺理，我自己衣服没那么洗吗？关你跟你衣服没头啊？我说这都是，我不就是那样的吗？先生，那您这前面这么多年20多年的夫妻，前20多年为啥不挑呢？前2年那我年轻嘛，糊弄就糊弄过来了。那您此刻在糊弄我们呐！24年的婚姻，他做的饭20多年以后就不习惯了。他一定吃过更好的了，就有对比了。我经常吃别人家的饭，老拿我跟别人家媳妇比。你看别人家媳妇怎么地，别人家媳妇好了，能给你洗衣服做饭，给你照顾老人照顾孩子吗？现在孩子也没了，你可以走了，就现在就这样。你不是还有个闺女吗？有。老指责埋怨我，这闺女叫我给养废了。这个闺女我就来气，这闺女真让她养废了。太溺爱了，我就是孩子没了嘛，我把注意力都放在他和我这姑娘身上了。今年多大？姑娘13，都不能自理，穿鞋、穿衣服，甚至吃饭都得拿跟前去。现在让她惯成这样，自己不会穿衣服吗？自个会，但是让她溺爱的，就是啥？会，他也穿不好。13岁了，自己穿不好衣服，他整不好，完他又哭，我听难受，因为我要这女儿太不容易了。
他13岁了，他哭啥呢？他又不是个小婴儿，他不会说吗？不对劲了，他想穿哪件衣服了，给拿错了，或者什么一生活中的小事了，他就是磨我那小姑娘嘛，他有啥话他跟我说，他就是惯的。但这个要怪你，因为你已经习惯性的给孩子去准备一切的时候，你突然让孩子自己去找衣服，他找不到了。对。但是孩子并不是不会穿衣服，对，是你到了10岁、10多岁，你还要帮孩子去穿衣服。溺爱到一定程度了。就有一次我们去县里出门，给他扔家了，我闺女11点还没起来呢，他爷爷奶奶给他穿的衣服，现在都惯成这样，你没有错吗？你说你？那你有错吗？孩子他一开始溺爱，你就感觉不对，你就应该干涉了呀，你为什么不干涉呢？我干涉他不听啊，老师。不听的话，您那时候就要据理力争啊。亲力亲为了吗？你都不有时间扭秧歌，你也没有时间去教育你闺女啊。根本的注意力和精神都没在我身上，手机天天就是捧着这种。你手机不也捧着吗？说我，你手机离手了。所以现在有一种感觉，就是这个儿子走了之后，你俩的日子好像跟着儿子也一起去了。梁先生，你想儿子吗？想。什么时候最想？晚上睡不着的时候想。想儿子什么？现在都像他这么大边大，都得娶妻生子了，但是我家孩子却走了，跟人对比也感觉自卑，有啥抑郁也有很多这种状况。今天你们2个人来到我们节目，需要我们帮助你们什么？我不是说不让他去跳舞了，你得减少次数啊。在那这样暧昧的短信跟这样式的跳舞，我这样式我受不了，这样日子我过不了。所以您的意思是，如果他继续这样下去，你就不打算过了，是吗？对。您说您的诉求是啥？我有诉求，老师，我的诉求是啥？就别天天跟抓贼的看着我，老翻我手机。就是我扭秧也是释放压力，每天晚上就出去1个多小时就回来了，晚点就是跟朋友喝酒聊聊天，也没干别的。根本就不是那么回事儿，谁家正常过日子10、11、2点钟不回家，在农村那不正常吗？9点多已经散了，每天都有应酬和喝酒吗？他以前是一点都不以前不是这样的，没说吗？以前对我可好了呢。我们先听听，我们今天同样来求助的孙先生和吴女士，你俩听完他的事儿有啥感想？那我就先说2句吧哈。当听到说大侄儿没了，挺心疼大哥和大姐的，但是呢，作为一个女人也是需要提升的。这个大姐确实也没情商，也没智商。什么叫情商、智商啊？啥叫情商？啥叫智商？怎么这么不招人听呢？那都啥情况？那大姐他跟那美女跳舞，我支持他好吗？大姐，你是始终停留在就是你在照顾儿子的那个阶段，到目前为止，我能感受到你还是在停留着。既然是没了，伤心不？就是我听到这个事儿呢，我也很伤心。但是咱必须得走出这个阴影，人得往前走，是不是？就是你一直停留在这，你的情商和你智商就是在原地踏步走。大哥走出来，那大姐怎么办呢？做老公的那应该跟大姐一起面对这个事实，对不对？那大哥不也说吗？领他去他不去，他自我他走不出来。那你说怨谁？大哥也不是没做工作，大哥不是每次扭秧歌不是也让你去吗？你要是实在不放心，你跟他去不就完了吗？让他去他不去，对不对？你表达的问题始终是站在你们女人的角度去考虑问题。你们考虑问题就太片面了，知不知道？你也挺片面的，别说了。首先，我觉得就是大哥大姐都应该先去做一个正确的心理咨询，尤其这种人身的重大伤害，你自己是没有能力就是去度过这个坎儿的，你没有能力保证说我在经历这一道伤害之后，我获得的都是正向的成长，这个是很难做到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应该去求助，要学会求助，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大哥，你中间很多事儿做的确实是很不厚道。这个不厚道是什么？这个不厚道是她身为母亲，因为那是她10月怀胎掉下来的肉，她的创伤一定会比你更加的深刻。你不能在只管你自己的同时，你不管她了。第三点就是您处理问题的方式是极端且偏激的，你不是说你去释放你某一方面的欲望和压力，你就能填补你已经受到了伤害。因为你一旦在你过去的人生中没有尝试到的快感，你在这个时候你尝到了这个快感，那未来你的诱惑会更加的多。你觉得只要能够去填补你这个地方受到了伤害，所有的事情可能都会去干。你今天是扭秧歌，明天就指不定是什么事儿了。你要学会克制自己。大哥现在要做的第一个就是怎么样让自己从这个伤痛中走出来，要帮助自己的家人也一起走出来。其次就是怎么样给女儿树立一个正常的正确的成长环境。你作为一个父亲来说，你觉得你说他们不听，那至少您还有威严吧。那接下来说一下大姐，你是受到很多伤害，大哥同等受到很多伤害，他的付出也不比你少。
你不要天天去埋怨他说你出去怎么样，你真正想办法让他不出去，就是你怎么样教好你的女儿，你怎么样做一个身心健康的母亲。你们俩但凡有一个人能够起这个带头作用，在这个家里发挥正能量，都不会走到这一步。每个人都有自己心里的不甘、不忿和小九九，该疗愈疗愈，该释放释放，该争取争取。说完了。我先说一下你们的丧子之痛啊，不是从去年开始的，从孩子得病当天，你们就已经开始在承受丧子之痛了。6岁的时候，突然得知这个孩子得了基因缺陷病，不知道哪一天是熬到尽头，所以你们每一天都在经历丧子之痛。只是去年在你儿子走的当天，你们是把这10几年每一天你们的感受变成了事实，因为你们一直在等那天。所以我说一句可能不太好听的话，你们这个家在儿子走的当天塌的。你们两个不是说今天在这儿吵架，在儿子走的当天，你们这个家塌掉了。因为之前你们还有共同的信念，让他多活一天吧，让他活得舒服一天吧，让他稍微的能够活得有尊严一点点吧。你们还在共同做那件事情，然后可能对于先生来讲，你在做什么？让我老婆舒服一点吧，我帮她分担一点。但是儿子一走，你信念没了，你的信念也没了。所以我想说一个，就是重新建立一个信念。这可能是对于你们这个家来讲最难的时刻，但这个难，只要你们共同能度过，你们这个家才能真正又重新好起来。而这个信念，不是说女儿，是你们2个人能不能共同找到你们彼此的支撑。我觉得对于先生来讲，你会觉得说我去跳舞挺好的，是我也认可，跳舞的确能够去缓解抑郁，运动了以后出汗，然后再加上跟别人聊天，都能释放，我认可。但对于妻子来讲，你没有，你就很难走出来。所以你至少你得找，可能不一定是跳舞。说一个最简单的，直播呀，把你曾经怎么去陪伴儿子，那些你的亲身经历分享给类似的妈妈们呀，这也是力量啊！我相信可能跟你有过同样经历的妈妈，可能现在正在等别人去给她支持。你可不可以帮别人？我知道谈起来很痛苦，但是当你能接受的时候，你才会有力量。你去看看你那个脸是没有力量的，你没有生活的信心了。你这个状态，你对于你的女儿也不会舒服和幸福的。所以这是我说的，你们要共同找一个信念。当这个共同信念能够出来的时候，你们这个家才可以重新的死灰复燃。不然我不知道你们哪一天互相就崩盘了，这个家真的就没了。我是觉得对任何一对为人父母来说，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没有一种痛能痛过丧子之痛，只要当妈的都懂。是的，就是当妈的想都不敢碰这个事儿，别说失去，是他摔了碰了都受不了的一件事儿。当一个家庭经历这样痛的时候，2个人是一定要相互抱团取暖，而不是各自疗愈。先生，你有一点冷漠的地方是在于，你把这种丧子之痛的恨全部转嫁了你的妻子身上。你觉得为什么你生不出了健康的孩子？我相信这个声音在你心底一定有。为什么这10几年、20多年我要这么辛苦的去承担这个家庭的责任？我为什么不能像别的男人一样轻松一点？我为什么回家我的儿子不能跟我一起喝酒聊天，他只能躺在床上？你觉得这一切都是这个女人带给你的，说到根儿上。所以你对这个女人内心有深深的恨。只不过孩子在的时候，你看着孩子，觉得人生还有希望；孩子走了之后，这个希望没了，这个恨就全部显现出来。你确实需要去做一下心理咨询。我觉得你需要去好好的去审视一下自己的内心，包括你的抑郁是不是真的好了。你需要认真的去和自己的内心对话，到底是恨是爱。你要诚实的面对自己，你才能好好面对自己的人生。因为现在这个女人她在经历着生离死别，生离是你对她爱的疏离，死别是和儿子相隔2世。对她而言，她不知道人生未来在哪，所以她只能折磨你，甚至是女儿。其实现在最可怜的人是你们的女儿啊。为什么？他把女儿当你们的那个儿子一样照顾，因为你们的那个儿子他不能自理，他已经形成一种条件反射，我照顾的孩子就是需要这样亲力亲为，这才叫爱，这才是妈。对，他已经不知道如何当一个健康孩子的母亲了。
所以先生，如果你有恨的话，我希望你能说出来，或者你能去找一个什么途径和方式去消化，但是你不能再用这样的方式折磨这个女人。你不能这面让她在家里给你当着老婆管着家，外面你跟别的女人怎么着，这样不对，不行。我认为人世间最不忍开口、最痛的事情就是丧子之痛。我相信这位父亲吧，你也很痛，而且呢，扭秧歌很有可能运动是你的一种应激的反应。但是呢，在这个过程中，我不能够理解和好奇的是暧昧。为什么？因为暧昧是需要心情的。其二，你吃了你老婆20多年的饭，你老婆也不容易，之前照顾孩子，然后突然一下就吃不习惯了。其实你有没有发觉，这是心态的变化。当心态一旦发生变化的时候，你会看什么都不顺眼。其实作为一个父亲，你也很看不惯他对于你现在健康的女儿种种的教育方面的问题，你也很看不习惯，但是你却没有花时间去教育好你的女儿。然后作为丈夫，你知道吗？他经历了什么？你的妻子经历了比你更加痛，那是她身上的肉啊，切肤之痛。可是你还在指责她，你还在对她冷漠，然后同时来自于长时间别人的诱惑，让你有了比较。我想对这个大姐说的就是顺其自然吧。一个人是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一个人也换不来一颗已经变化的心。人吧，总有这个缘聚和缘散，我觉得不必强求。其实你要重新从你的痛中走出来，积极的面对生活，积极的面对自己，和积极的面对你现在培养好你现在这个健康的孩子。不要再从这种惯性中去照顾孩子的起居，你要把她培养成一个自强自立的女性。夜深人静的那一刻，请你想一想。我说完了。扭秧歌把这个家扭得鸡飞狗跳。丈夫刚开始去扭秧歌，我也认同丧子之痛，你要去发泄。因为男人的坚强，有时候他不在脸上，他在心里。但是现在你扭秧歌完全变了，已经从当时的发泄和释放，到了现在的刺激、放纵。你已经从秧歌当中感受到了快乐，感受到了一个男人以前没有遭遇过的刺激。有这么多的女粉丝围着你在转，你呢享受着这一切，但是对这个家带来的确实后果很严重，那就是对妻子的嫌弃。家庭的不和，它往往是从丈夫嫌弃妻子开始，因为嫌弃妻子，顺带着也嫌弃自己的女儿。但是你没有去看他为什么溺爱孩子，因为在这个家他的爱没有寄托，他只能寄托在自己的孩子身上，你靠不住，你把情感寄托在外面了。所以你们现在的状态很危险，已经进入一个恶性循环，你们两个人都是在恶性循环当中的一环。如果我们现在不去剪断这个恶性循环，这段婚姻可能就没了。我的建议是，如果丈夫真的还想好好过，那你就把心回到这个家，秧歌彻底停止。你现在需要2个字：收心。你必须把心收回来，才一切有可能。当然妻子，你也要改变孩子走了以后的精力投放，尤其是对女儿。我们现在对女儿严格要求，我们正常的让孩子在正常的家庭生活当中去成长，是为了孩子今后能够正常的生活，是为孩子好。所以面对这样的情况，大哥，今天你要做出选择。如果这个第一步选择你做不出，那何谈第2步、第3步，可能最后一步，那就是2个人协商着如何离婚的问题了。所以今天是这样的啊，梁先生，我给你一个出来的一个条件，
既然站上了爱情保卫战的舞台，就请对我们真诚，并且说实话。如果你还爱他，我相信你能做出改变。如果你爱的话，你就出来；如果你不爱了，心中有怨和恨，暂时消不掉的话，咱们今天就别勉强，别出来。但是你要认真的告诉你的老婆，我需要一段时间，或者我需要怎么样的方式，不要去把这个怨和恨给他表达出来或者消化掉。但你不能再这么欺负他，这边让他伺候着你，骂着他，外面跟别的女人暧昧，这不是一个老爷们该干的事儿，明白吗？然后孙先生和吴女士，您二位也是，如果决心要改变和调整，是自己改变自己啊，我们不是说改变对方啊，就是改变自己的话，那您二位就出来。如果说我就这么着了，反正他得改，我是不改，那就不出来。我们今天不以和分为条件，而以我们自我的调整和改变为条件出来，好吗？好，我们先回到门后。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先来看一下孙先生和吴女士他们的选择结果是什么样的。在开门之前呢，要提醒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观看节目的完整内容。好，我们一起开门揭晓答案。3、2、1，请开门。这个会出来，肯定。都会出来。好。好，既然出来了，那就各自说各自准备怎么改变吧。我刚刚通过自己的深思熟虑，我也能感觉到我的脾气确实太暴躁了，就是处理异性问题呢，确实也不是特别得体。我也能感觉到自己确实有毛病。再往后就是作为异性接触的时候，我一定要把握好度，我把我的脾气改一改。我也改，我也知道他赚钱养家也不容易，以后呢我也会好好跟他过日子，精打细算一些，我也会找个班提升一下我自己的价值。好了，接下来的时间交给你们二位吧。好，谢谢你们啊，也祝你们日后生活幸福，谢谢。好的，老师，谢谢老师，辛苦你们了。这个拥抱能看出还是有感情在的，最起码他们没有一方烦对方。但是这对如果出来的话也会改变，如果真能出来，那个拥抱也会改。我是不抱什么希望的。我是抱希望。来，我们一起来看我们第二组嘉宾的结果啊！3、2、1，请开门。一定会出来，肯定。会吗？我想肯定会出来，应该会出来。不管怎么样，希望他们两个人未来都好。如果需要帮助的话，可以及时联系我们的节目组。好了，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爱情保卫战了，我们下期再见。啊。